小小的轮机长正在修理电风扇。他5月初有去烫头发，看得出来吗？这个是叫做什么？莱斯利利卷，有没有人听过？有听过在下面留言不要太北七好不好啦？干。Okay. 他说烫完头发点阅率会变高，再麻烦大家了。正在修理电风扇。哇，开起来了！果然是轮机长，轮机长就是厉害。哦。黑要吹。不要这个。你要全部拆起来啊！哎、不要动手动脚。后面不是有3颗螺丝不会拆起来了，整座就可以拆下来了。好，今天修理就到这里，它是只要维修清洁。OK。